感冒了。这个俺俩现在来几周？今天带孩子去医院。祈福活动的。Thank you。谢谢。烫。他们吃过早餐嘞。他自己拍。这回的味都没有。来，给我，哎呀，咖喱羊肉。太冷太热。Namaste. Thank you.